由周星驰执导的科幻 3D 大片《美人鱼》最近被发现在深圳大梅沙开机，结果除了新人女一号林允被曝光之外，片中的其他角色和造型，例如邓超、文章和张雨绮等也逐一被捅出。虽然剧组故意对外界保密，但是港媒最新偷拍到剧组拍摄的绝密画面，现场拉起白布，多部水上摩托车不断在水中打圈飞驰，饰演人鱼的林允则躲在白布幕后待命，期间有工作人员抱住塑料做的美人鱼尾进出。相信除了电脑特效以外，剧组也需要有实物道具拍摄。原来一直拍摄顺利，但当拍至邓超特写镜头时，速度开始瘫痪。据说是星爷要求背着恍如喷射机的邓超慢慢从地上站起，但这个简单的跪地镜头拍了足足20条，仍未能达到星爷的要求。一开始星爷还保持耐心走到码头跟邓超讲解意境，但是随后邓超继续疯狂 NG， 越拍越火的星爷突然怒气冲冲地到邓超面前指骂。而因为同一个镜头里面还有张雨绮，相片中衣着火辣的她被迫在寒风中罚站，在邓超 NG 期间也不断显出不耐烦神色。邓超贵为六亿票房天王，对演戏其实也有自己的一套见解，眼见 NG 的次数越来越多，他也试图停下跟星爷解释自己的演绎方法，奈何素来以严格著称的星爷根本不接受，两人短兵相接，手舞足蹈一番，人不得要领，甚至最后怎么完成那个镜头连狗仔队都不得而知。优酷全娱乐香港报道。荒郊野岭，破烂尾楼，若没有看到这车上写的摄制组仨字儿，小姑绝对以为自己进了拆迁工地。不过走近一看，哇塞，这不正是咱周星星剧组的老窝？快快快，您瞅这位是谁？师弟，正是咱们的戏剧天王周星驰本尊啦。那还等啥？劲爆消息，走起！走进剧组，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这一批批穿着怪异服装的群演，统一的蓝裙子，统一的蓝袜子。如果你要问这是啥，想必你定没有看过人家美国人是如何制作电影的。这正是用于 3D 后期制作的特效服装。这个下面是效果是美女，是雨衣的效果，对吧？然后现在做这个呢，到底要做特效吗？这个都是美人鱼来的。听到了吗？现场的群众演员也是分分钟入戏呀，把剧情了解得透透的。只是看着他们正在被拉皮，哦不，是画这种伤疤妆，想必这场戏的剧情绝对有够凄惨呐。那既然说到了演员造型，又怎能错过咱们剧中的一众特型演员和男主角嘞？看看这位，这位，哪一类才是你的心呢？这奶奶，这位，我儿子也只是读普通学校。有什么分别啊？和这四位，两只老虎，两只老虎，跑得快，跑得快。师弟，一水儿全是星爷的御用特型演员，并与之前的人物设定没有太大差别。而相比这些小咖，这又是谁？好吧，放慢一点。进入了八爪鱼的化妆间，正是剧中男主角罗志祥。虽然你没有看清他的装束啊，但别急呀，小酷带到了他的替身。哎，想象到时候咱小猪这一脑袋大金毛，小酷也是醉了呀。那说完演员，剧中的主要场景马上为您大曝光。就说在海底嘛，他们这因为讲的是海底的生物嘛，就是他模仿的是就是一艘大船啊，沉在海底之后呢，他们就那些鱼人就住在里面了，所以场景很大。海底是有的，嗯，很多吸入类鱼草，但这个场景很重要。听见了吗？看见了吗？这就是咱美人鱼的最重要的场景，船底，水很深，景很大，保密工作做到家。你能先想象得到的，咱星爷的新戏中的所有重要场景，都是在这一扇大门中拍出来的。星爷这回绝对是拼了，只是这怎么看都有一股西游降魔的赶脚啊。
看过了上述的演员和场景，想必你一定相当关心这剧情吧？那小姑就赶紧言简意赅的给你讲述一下这几天卧底坐下来打探到的电影剧情。这电影主要讲述一群美人鱼起初生活在一片相当安逸的船底，后来由于人类开始捕捉人鱼，打破了他们原本平静的生活。人鱼打算与人类决斗，但因为机缘巧合，人鱼中的女主角救了罗志祥所饰演的人类一命，两人相爱，小猪被女主角带回之前的部落，过着幸福美满的生活的故事。虽然这么听起来啊，小姑我也觉得剧情有些狗血啊，但是想想之前的西游降魔篇，咱们不依旧看得有滋有味儿？这么比起来，美人鱼也瞬间让小姑我有些小期待了。